而在观光方面，礁溪乡公所是和35家业者合作，共同推出了住宿、餐饮、按摩、名产等创新商品，而且为了鼓励民众消费，还设计了寻宝地图，凡是只要集满盖章，就能够参加住宿券或是平板电脑的抽奖。乡长黄太平扮演礁溪守护神汤爷，出场宣传创新商品的发表会，让礁溪在地农产及业者推出的创意品牌能够行销到国际，提升礁溪的观光知名度。把礁溪的一些非常有特色的农特产，还有一些创新的一些品牌把它呢做一个建立，我想对整个礁溪将来服务旅游的一个品质一定会提升的，让所有国际观光客更希望到礁溪来观光旅游消费，让他们呢到礁溪来以后能够感觉到宾至如归。饭店为了配合这礁溪整体的一个行销，所以说我们特别就是设计了一些附加的一些商品比如说温泉的一个汤桶、沐浴乳还有一些丝瓜茶甚至就是最有名的葱油饼还有一些帽子服饰等各方面都是可以做我们饭店的一个包装跟改变。另外，寻吴学院也设计寻宝地图，凡是消费者到35家饭店、名产店、按摩业者或是餐厅的其中4家消费，盖上专属印章，就有机会得大奖。就是拿到我们这个地图之后呢，您到达您喜欢的店家，有包括4种业者：旅宿业者、餐饮业者、按摩业者和名产业，只要任何的业者各消费1种业者，也就是4种业者，你都必须要去消费。那么请店家让您盖章，盖章呢在这个35家店家，我们留了4种业者的戳章的位置，盖满了这4个章之后，您就可以参加5月的抽大奖活动。那大奖包括什么呢？就是有 iPad，还有我们的免费住宿券，还有免费的泡汤券，还有各种的 T 恤，我们限量版的 T 恤。六公所也向所有民众再度拉票，要支持礁溪进入全国4大观光小城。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